欢迎收看安格斯交易学院辨识交易法的系列课程，我是作者安格斯。我的新书《辨识交易法》已经在2018年由吉林大学出版社出版，并全国发行了。书中讲解辨识交易法完整的交易系统，包括进出场规则、工具的使用、仓位管理、风险控制等等一系列实战交易当中最关键的问题。欢迎大家购买阅读我的新书。接下来呢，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在2014年到2017年间，我曾作为艺术品类市场的操盘手，负责南京文交所、中南文交所等交易所上市商品的市值管理，总计管理12亿市值的上市商品。在北方商品交易中心期间呢，我曾独创第一支艺术品类的权证，那就是保护森林套票的认购权证和保护森林套票的认沽权证。这是现货市场上第一次期限结合的金融创新。在交易方面呢，文化产权类交易在2015年至2016年期间，单月账户最高增值6倍。在外汇市场当中呢，2014年到2017年间，保证金账户呢增值51倍；2017年到2018年间，无保证金账户年化收益在11%左右。欢迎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领取更多课程。本节课程呢，我们将学习 MT4 软件的工具栏。其实说到工具栏呀，就是我们看到的MT4 上方的这些个小按钮。那每一个按钮呢，都能实现一定的功能。相对来说非常简单的控制按钮的方式表现这些按钮，让它们这些按钮出现或者是关闭的方式呢，就是显示里面的工具栏。工具栏里面，我们能够把常用、图表、划线和周期这4个工具栏把它关掉。同时呢，4个工具栏呢在这儿我们可以把它拖动出来。这里常用、图表、图线分析和时段。那么我们来挨个呢来说一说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常用。实际上工具栏它能够实现的功能呢，在上方的我们上节课当中所讲的菜单栏呢当中都可以实现，只不过工具栏的实现呢更简单，只需要点一下就可以了，不需要在菜单栏当中再点击菜单栏再选择，是吧？这样比较麻烦。所以工具栏呢，主要是能够帮我们比较快捷的寻找、绘制和进行交易。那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常用的菜单栏。那常用这个菜单栏呢比较简单我们来看挨个试一下吧。那么首先第一个是创建新图表，那这个新图表就无非就是找到相关的交易产品或者是货币，对吧？那这里面跟文件当中的这个新图表的功能是一样的那么第二个图表夹，我们可以任意选择几个商品的报价，把它们保存为一个图表夹。在这里面保存图表夹，那么为什么？我们可以起一个名字，是吧？然后呢，在下方呢我们起到那个名字起到那个名字的这个图表夹就会出现。我们尝试一下，比方说这个图表夹里面有欧元，这个应该是德指，是吧？黄金、原油、日元，2个日元，我们叫做123。好，我们来看一下图表夹当中就出现了这个123了。那我们如果换一个图表夹呢？我们来看，那么相关图表夹当中的这些个商品呢，就发生了变化我们再切换一个，那么就变成了其他的。那图表夹呢，只是方便我们去寻找我们常用的一些个商品的集合，比较简单。第3个按钮呢，市场报价，这个我们在上节课当中其实也讲过，在显示当中有个市场报价。那这里面呢有所有的商品我们可以右键选择全部显示，能把所有的商品都显示出来。显示出来之后呢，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做出这个商品的选择，对吧？我们选，比如说我们要
重新打开一个白银的价格图表，那我们就在这里面去寻找白银，对吧？或者是我们去随便寻找一个吧，随便找一个。那这个我们找到白银了，那么右键它图表窗口，那么就打开了这个白银的走势，这个就是白银的走势。好吧，那么第3个数据窗口，数据窗口啊，这个我们也讲过，那这个是它显示的是某一个 K 线，我们鼠标可以选择鼠标所指的某一个 K 线的它相关的数据，包括时间啊、日期啊、开盘、收盘、最高、最低等等一些个数据。那么然后呢是导航栏，导航栏呢主要是包含着我们的。导航栏主要是包含着我们的账户信息啊、技术分析指标啊、脚本 EA 啊等等啊，这个呢我们就先关掉哈，比较简单。那么导航栏之后呢是终端，终端窗口就是我们之前也说过的哈，在显示当中我们都可以打开的，能够显示余额呀、订单信息呀、账户状态呀、账户历史啊等等的信息。那么下一个策略测试。那么这个实际上呢是对于自动化 EA 的进行一个运行测试。那这个呢是有编程基础的人，或者是说有EA 使用需求的人才去使用的一个功能。这个对于新手交易者，或者是说对于普通的大众交易者来说呢，是没有必要过多了解的。那么下一个就是新订单了啊，新订单我们如果要选择买卖白银或者是某一个商品的话呢，我们可以在这里面点击新订单，然后点击市价买或者市价卖，或者是进行挂单交易，是吧？可以选择挂单类型。那这是一个开始交易、创建订单的一个按钮。当然了，随着 MT4 软件现在的发展啊，在12年之前，我们使用的 MT4 软件都是这样的，新订单、创建订单开始的。而现在呢，由于单点系统的出现，MT4 支持一键这个买入、一键卖出、一键挂单，是吧？一键平仓都是非常非常简单的方式。所以这样的方式呢，我们只是简单的去了解它，对吧？简单的去了解。但是现在的实战当中呢，已经有更快捷的方式了哈。此后呢，包括语言编辑器，那这个呢是用来做 EA 编辑的。那么它呢 MT4 支持的应该是C 语言，如果有 C 语言基础的话，就可以尝试编写MT4 程序支持的 EA 程序啊。然后呢，包括注册一个虚拟服务器，包括注册一个交易信号和启动自动交易。那启动自动交易就是我们在 MT4 软件当中添加一个 EA 的程序了哈。那么我们也对它进行了设置，设置好之后呢，点击启动就进行了自动交易。刚才也讲了哈，普通交易者涉及不到 EA 的交易，因此这个东西呢，对于大众交易者来说关系不大。那么，注册一个虚拟服务器和注册一个账户作为交易信号源，那这些东西呢，实际上跟文件当中的登录到网络交易者啊，登录到 MQL5这个麦达克的社区是一样的。这个呢是有相关业务需求的人才会去做的。那么对于我们普通交易者来说呢，关系也是非常非常小的一个事儿啊，一个功能。因此呢，没有必要做太深的了解。下一个，那么常用的工具栏说完了，我们来看一下图表工具栏。首先，图表工具栏呢，我们能够看到第一个折线图，这是柱状图；第二个 K 线图；第三个折线图。那么它可以控制 K 线的表现形式，对吧？使用哪种 K 线？那么下一个呢是放大 K 线，放大价格。下一个呢是缩小价格，然后呢是纵向排列，然后呢是自动滚动至最新即时价格，然后呢这个是下一个呢是平移图表右边界。那么这个平移我们在上节课当中也讲过哈，所以其实比较简单，就是常用啊、图表啊、时段啊、图线啊
这4个工具栏实际上它们的功能呢是快捷的，使用像类似于按钮一样的一样的设置来快速的实现菜单栏当中的一些个功能，所以我们把它叫做一些个叫做工具栏哈，它是由一些个工具来组成的。此后呢，我们来看记住指标列表能够添加记录指标，那这一项实际上在插入当中点击记录指标也可以同样实现。那么后续呢有时段，那这个时段和下一个时段的这个工具栏是一样的哈，它们的功能是相通的。此后呢有模板，模板呢跟这个我们来看啊，跟这个图表当中的这个模板的功能是一样的，所以图表的功能呢就是这样哈，比较简单。时段的功能实际上它能够切换一个商品在不同时段的 K 线图，比方说1分钟图、5分钟图、15分钟图、1小时图、4小时图、日线图，这个是周线图，这个呢是月线图。所以上方呢有明确的显示嘛，我们把鼠标放在上面就会有明确的讲解哈，明确的说明。这个呢也是比较简单的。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图线分析。图线分析呢是在图表当中绘制技术分析的图线。我们来看，首先第一个是光标，那这个光标啊实际上是默认选择的。就是我们鼠标上的这个箭头，是吧？我们可以按住箭头来拖动。如果你发现拖不动，那实际上呢是，如果你发现我们拖动的时候呢，它会自动跳到这个最新的价格，那实际上我们是激活了自动滚动，我们把自动滚动这个按钮取消掉哈，那我们就可以拖很远了。然后呢，我们可以按照再双击一下红色的这个是平移价格是吧？平移图表，那么又会回到我们最先的位置，我们双击一下就可以了。第二个是十字光标，在十字光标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对应的价格和时间上，对吧？这个在相应的时间和价格上的价格表现，那本身这是一个十字，对应着时间和某一个价格。同时呢，十字光标有一个简单的用法，就是我们在任何一个位置，比方说我们来看价格从这个高点到这个低点，它持续了多长时间，它下跌了多大的幅度，多少点数，我们可以在这个位置的十字光标上，我们把十字光标对准第一个这个最高位，我们看到它是2019年10月25号，对吧？2019年10月25号。我们从这个最高点按住鼠标左键向下拖动，我们会发现啊，我们把目标对准我们要测量的这个低点，那么我们能够看到的是，在鼠标上会显示一个数字，前面的20呢代表20根 K 线，那么3665呢代表波动了3646个。这个是标准的，这个是精确描述的报价点。如果说我们用交易当中的一些个术语来说的话，它应该是下跌了363.6个点，对吧？那么当前的价格呢是11481.45，这个是十字光标，我们用十字光标来测量价格波动的幅度以及波动的时间，隔了多少根 K 线。对吧？我们可以用十字光标用这样的方式来测量啊。然后呢是下方的图线，后续的图线我们来看，第一个垂直的直线，第二个水平线，第三个趋势线或者是倾斜的切线，然后呢是等距通道线、斐波那契回调线和文字。这个文字呢，我们可以在这个位置添加。文字标签是一样的，它们能够实现类似的功能啊，可以用添加文字的方式，也可以添加带文字的标签的方式。同时呢，可以添加手势，可以添加相关的手势，对吗？
那同样，我们所添加的所有图线都可以按住删除键，键盘上的删除键来把它删除掉。有的时候呢，我们会发现啊，图线工具特别少。实际上 ，MT4 所提供的图线工具啊，不只是整个工具栏当中显示的这几个。如何找到更多的呢？我们在这个工具栏下方右键点击定制，在定制当中，我们能够看到，实际上可以看到可选的和已选的。已选的呢，就是在上方显示的；可选的呢，是我们可以从这里面从可选当中，选择更多的工具，把它移到已选当中，就会显示到工具栏当中。比方说，我们添加一个角度线，一开始呢是没有的，我们从定制当中选择在可选的一栏当中选择角度线，选择选取，那么在这个位置就出现了一个角度线。所以很多人说我用江恩线，我用江恩扇形线、网格线，或者斐波那契时间区间、斐波那契扇形线，或者是想用矩形、三角形等等，那我该怎么办呢？我们可以都添加上，甚至呢可以变化这个工具栏当中的位置。比方说，我想把斐波那契回调线调到第一位，那么斐波那契回调线进行上移，我们看到它已经到了第一位了，对吗？那这个呢是工具栏。对于 MT4 的使用啊，其实了解了工具栏之后呢，我们可以更简单的使用 MT4 当中的相关功能。同时，工具栏当中的一些个工具，它的功能并不足以完全覆盖所有的菜单栏当中的功能，因此我们还有另外一个工具栏，那就是在整个价格图表当中，我们点击右键就能够看到更多的功能，比如成交量的显示、网格的显示、成交量的显示、保存为图片、打印属性。那么这个属性呢，实际上是工具当中的属性，所以 MT4 可以让你实现的是通过不同的方式，在不同的位置选择更灵活的工具，选择更灵活的表现形式，实现它能够实现的各种功能。同时呢 ，MT4 的报价系统呢，我们可以拖动左侧来让价格变得更扁平化，可以呢拖动下方的标尺，让价格变得更大和更小。可以在鼠标左键摁住图表，可以进行过去价格的拖动，可以下载更完整的历史数据。那么这些个功能是比较人性化的功能。那今天的这节课呢，我们的主要内容呢就讲到这儿。下一节课当中，我们将讲解如何使用 MT4 程序来进行实战交易。感谢大家收看。